去找寻我们刚我刚好 demo 了啊，其实最重要的哈、哦，第一个就是什么？我们可以引用那个 RE 哈、哦，其实它就是所谓的正规表示法啊。另外的话呢哈，在网络上面，如果对岸好像翻译叫正则表示法哦、啊，它实际上英文就是这个 regular expression 哈、哦，这个单字啦，那简称就是 RE。意思就是说呢，帮你找到你想要找的东西。如果用 find all 的话，它全部帮你找。可是问题哦，这个关键字里面呢，假如说有一些特殊字源，比如说我要找 email 的话，规则一定什么？前面是英文字，中间一定有个小老鼠，然后后面在英文字，后面是点，一定有个点的嘛，点 com 啊，或者是点 org 等等的，有没有？然后后面还可能还有。那如果我可以把这个规则把它做出来。那我可以就找到 email 信箱，那电话的话也是这样，比如说，09多少，然后等等，我可以把这个规则，那规则部分的话，底下就有个表，哦，这个大概的列表，比如说，哦，我可能是，英文字，哦 ，A 开头几次，如果不定次数的话是星号，如果固定次数的话，比如说出现一次以上是加号，哦，啊，如果是一个范围的话呢，你可以什么？你可以是一个大括弧。或者是中间的某一个 A 大写 A 到大写 Z 中间 A 一杠 Z 就是 A B C D 一直到 Z 哦 ，OK， 那只要出现一次以上的，帮我找出来。好、哦、啊，当然另外还有一个，就所谓的脱衣字源一样哦，反斜线，如果点的话，一定是要前面加一个反斜线点。好、哦，这个脱衣字源一定要按照之前我们讲的脱衣字源规则去做。好、哦、啊，这样的话就可以找到我们要找到的东西哈、哦。那我们先讲一下那个刚刚。这一题好了，比如说 find 字啊，这个搜寻字词的这一题啊，如果他希望从一个网页里面找到，比如说关键字叫 TQC 加出现几次的话，那最重要哈、啊，第一个我们要 import 这个 RE， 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哈，一样是用 request 把这个网页呢把它抓下来，抓下来之后的话呢哈，再利用什么呢？哎，输入一个关键字 x 等于 import。好 ，input 啊，那个，一个请输入关键字。再来的话呢，把这个关键字放哪里呢？放在这个 find all 的哪个参数？第一个参数啊，特别是吧，在 RE 后面有个 find all 的方法。那我们把这个关键字放进来，比如 TQC 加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把什么呢？把这个网页有没有？把 request 到的这个网页原始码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这里面是找原始码哦。OK， 也就是说你有可能会找到里面如果有 HTML 标签，那你要避开，因为里面等于是说它也会找网页里面原始码的东西，那它会 return 回来，因为 find all 嘛 ，find all 的话呢，回来就会是一个所谓的串列、啊、不过特别注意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我把最后的结果了把它丢到一个叫 name 好了，一个串列，那我把这个 name print 出来的话，那得到的答案会怎么样？你会发现这边有个 TQC 加 Enter， 有没有？输给他 Enter name 的话，里面就放这些。哎，你会发现呢，他就会帮我把网页里面出现的那一个关键字的字词抓回来。哎，出现的，他把那个抓回来。可问题我其实我不要这些啊，我要这些干嘛？哦，我要这些，主要是要算几个，所以怎么样？如果要算几个，很简单嘛，我就在这个串列外面再包一个什么？有几个？包什么了 ？len 嘛，对不对？前括弧，后括弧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执行完之后啊，我主要就知道什么？主要就知道这个 TQC 加在这个网页里面呢出现的次数总共23次了。OK 哈、哦，所以这样的话其实还蛮快的哦。也就是如果以后啊，你要找某一些关键字在某一些网站里面出现的次数的话，哎，用这个方法是最快的。哦 ，OK， 也就是你让它全部一直跑，有没有？这个网页里面所有的网页呢，通通跑过一轮，然后把这些数字全部统计出来，全部加在一起，那你就知道哪一个人啊、的声量高低了，有没有？是，那你可以想想 PTT 有没有？如果可以把 PTT 所有都跑过一遍。好，然后里面的那个找看谁的关键字多，还是谁的关键字啊？在不同的版里面，甚至你可以把它列个表，哎，就有个报表了。OK 哈、哦，谁在某一些版比较受欢迎的、啊，诸如此类的。
当然这边只有量哦，里面的值的话可能我们没办法统，因为待会这个字出现是好的还是坏的，可能还是要看文章内容啦。哦，比如说之前出现那个，因为高雄市刚选完了，比如李梅珍好了，出现这个关键到底是正向的还是负向的，哦，不得而知，但是有出现那个字，哦，大概就是主要可以做到这一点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把刚刚这个概念，哦，再把它怎么样全部完成的话，像这个网站，哦，里面主要呢，哎，就是希望怎么样，你利用这个LEN 去算这个，啊，串列里面的值，然后有没有这底下就是if 如果呢这个 x 哈，哦，这关键字呢假如是在，哎，所以哦特别重要，这边还有个叙述，这个是考试里面它的写法了。如果这个 x TQC plus 这个关键字，哦，如果在这个字串里面被出现，你也可以写这样有没有出现，如果有的话呢，那就表示什么搜寻成功，出现次数就几次。几次的话呢，哦，那它这边不是用 format， 它是用百分比，哦，不过我之前有好像跟各位讲过，像这种叙述方法，哦，慢慢 Python 会弃用，慢慢不太会，这个方法跟 Java 还有跟那个 C 加加用的方法是一样的，可是这个方法 Python 它比较不推荐，这也是格式化的一种方法。格式化的方法你会发现，哦，它一个 %d 指的是整，哎，也是整数，那如果在 format 里面的 d 也是整数啦，只是说在那个 format 是要用大括弧 ，OK 哈，那这个做法哈，大家知道，他就把这个值丢到这边来了，所以总共出现23次，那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出现0次，不过我觉得这有点多此一举啊。如果你找到，你刚刚就如果有找到的话，你就显示啊；如果没找到就没，比如说我今天随便搜寻一个关键字好了，比如说我今天呢，我刚刚 TQC 加是有。啊，如果里面没有的话呢？假设我出现哦，输入什么？输入吴老师好了，这应该不会出现哦。那应该就出现零次，哎，有没有？搜寻失败，吴老师出现零次。OK 哦，啊，其他这个，因为这个是考试提供给我们的参考答案啊，哦。另外还有哪一些可以值得一提的？就是它这边有一个什么呢 ？HTML file 点 status code 等于什么？200。哎，200的话就可以注意哦，意思就是说呢，这个网页已经被载入成功了。OK， 那为什么一定要载入成功？因为如果说你没有载入成功，因为有时候它还没载入成功，你就去抓，有时候会抓不到，会抓取失败。所以呢，有时候哈，假设你们将来要爬人家的资料了，建议还是加一个这个逻辑判断会比较适合。虽然说之前好像也没出过什么 trouble 啦，但是这样的话相对会比较保险。如果它的什么呢？它的状态是已经把整个网页漏下来了，那你再去抓，啊，基本上比较不会出现问题。OK 哈，所以这边的话会用到那个 R1 的这个模组里面的一个 fileall 的方法，啊，那待会的话呢，我因为顺便补充一下，在201的上面哈，我又补充了一个范例，这个范例就是说如果你要找出一个网页里面的 email 信箱该怎么做，哦，啊，你可以把它当范本，以后的话其实就可以拿来直接用了，哦。第二个的话呢，你要找出什么这个网页里面的钱的部分，哎，比如说它里面会叙述多少元，有没有多少元，哎，我要把那个元前面那个数字抓回来的话，哎，该怎么做。第三个就是说，如果我希望找到这个网页里面所有的网页网页里面的图的部分，那你想这个图的网址把它抓完，你想说抓图的网址干嘛？其实你要抓图之前，你要有网址，你就会抓到，因为有网址，你就会把它用 request 直接搂下来，但搂下来它是一个那个二进位档嘛，哦，就是一个那个图档，那最后你就把副档名更改存档，其实就 OK 了，哦。所以如果有路径，你要把图抓下来就不是问题。另外的话，如果你要抓电话号码的话，哎，该怎么做？所以我上面这边有一个范例，这个范例的话呢，哎，跟你讲，下面这个地方就有个范例，啊，不过我这个范例啊，为了就是说方便起见啊，一样啊，跟之前一样的方法，就是我已经把那个网页啊，把它变成一个字串了，你就不需要再把它抓下来啊。啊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透过这个网页啊，
我要抓取这些资料，那该下什么样的条件、哦、我想请各位先试着把那个刚刚讲的这个201题先完成。那待会的话呢，我再跟各位讲说，哎，如果要抓刚刚的那四个东西，要怎么样、哦、逐一逐一来做，有没有？因为不然马上就把那个这个资料，其实就模拟一个网页、哦、里面的所有的 email， 还有它的钱的部分，还有它的那个图档的部分，电话分别帮我抓下来。OK， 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哦。所以 R1 这个模组啊，其实有的时候在抓取网页上面的特定的资料上面，或者是特定的关键字上面，哎，非常的好用啊。如果你不会这个方法的话，将来，当然如果你不用这个方法，变成另外一个方法的话，你可能就是把用 Beautiful Soup 啊，把网页里面的文字抓下来，再利用 Find 的方法，像我们之前有用那个。什么合并全省邮局地址里面也用 find， 也可以 find 得到啦，只是说哈、哦，两者之间哈、哦，这个方法或许我觉得它蛮方便的地方，因为它可以用一些这个正规的表示法，它可以抓到你需要的相关资料哈、哦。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哈、哦、这部分哦。